环球大乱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大家好，我是董志乔，在这边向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问候，大家平安。也请留言告诉我们，您是在全球哪个角落呢收看我们的节目？对于讨论有任何的想法，也多多的留言，并且鞭策我们的节目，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马上介绍这集的3位来宾，第一位是前立委孙大千，大家好；第二位是台大哲学系教授苑举健，金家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以及资深媒体人彭华盖。静乔好，大家好。好，我们今天开始的讨论呢，还是持续聚焦到现在这2天地缘政治最火热的热搜话题哦，也就是台湾有事论。这个论调呢，自从日本首相高市早苗的嘴里在公开场合说出来之后啊，是让这个中日的矛盾现在持续的在加温，跟持续的在上升。双方现在的外交战场呢，已经上升到了联合国要去告状的一个高度了。我们来看到中国的代表傅聪呢，他已经致函联合国的秘书长古特雷斯了，他要求高市早苗你要撤回这个台湾有事论，并且指控日本呢现在这动作频频，是不是对中国又发出武力威胁，没有学好过去这个军国主义的教训呢？那日本这边当然也是不示弱啊，他们同样状告到联合国了。来看到这个大使山崎哦，他同样是致函给古特雷斯，就做出了反驳，说日本呢没有要去发动武力威胁，只是在做一个被动的专守防御被动战略，可以说是双边各说各话，各有说法。那么北京手上现在的王牌呢，我们知道依旧是这个联合国宪章中的敌国条款。然而这个敌国条款究竟是一个历史的东西，它放到现在还有没有用？虽然说是对日本动武无需安理会的这个授权，很有想象空间，但是想先请教大宣委员啊，这张牌敌国论是虚是实？一旦出招，是真的中国就可以去打日本了吗？我是不敢想象。但是如果真的东北亚打起来，第3次世界大战，我真的是感觉不远了。是所谓北京之所以要讲到的敌国条款啊，不是说北京要立刻发动对日本的攻击。它主要要提到的就是说，一旦台海发生冲突，这是中国自己的家务事。如果你日本在这个时刻你要插一脚进来，那么我就可以有这个权利，在不告知联合国安理会的情况之下，我就直接对你发动攻击了。这就是他当时所引用要敌国条款的一个最主要的这个最主要要表达的意涵啊。那我觉得敌国条款它其实是这一次的这个所谓的台湾有事论哦。这个北京政府所采取反制措施的组合拳里头一环而已啊，它并不是最主要的一拳啊。其实中国大陆现在是打了一整套组合拳出来嘛。从第一时间我们看到要求航班取消、观光客退订哦，然后接下来你看到的原本要开放的水产品，现在可能全面封杀，甚至会扩大范围，除了福岛的这附近的以外哦，其他的地区都有可能全面这个切断这个进口的可能，然后包含和牛。本来和牛的谈判现在也叫停，然后包含国际间的这个中日韩3国的对谈哦，就外交上的一些这个会议也全部喊停。那你更不要讲说日本艺人在中国大陆的演唱会，所有的表演节目都喊停。然后你今天看到的是什么？是军演哦，在黄海地区不断的在发动一波一波的军演。所以其实中国大陆手上的工具箱还很多啊，它还有各式各样的工具。但是坦白讲，我认为这样的组合拳就已经够了哦。那么现在虽然日本死鸭子嘴硬说，哎呀没什么了不起啦，日本观光客不来，还有台湾观光客。那你赌赌看嘛，你看看日本的观光业一年有多少观光来自台湾，有多少观光来自于中国大陆？你看看台湾能够补得上中国大陆的这个缺口吗？补得上嘛？就长远来讲，日本的观光业在这一波当中必然会遭受很大的冲击啊。肯定。那么只是现在日本政府死鸭子嘴硬，认为说没有什么关系。那你还不要讲水产品啊，还不要讲和牛嘞，一个是他们的养殖业这个渔业，另外一个是他们的畜牧业，这都会造成很大的冲击哦。那你更不要讲说，对中国大陆来说，他手上还有最后一张王牌，也是最重要的这张王牌。这张王牌是前2天就自己跳出来了，川普啊。川普自己就跳出来处理这件事情了，打电话了。你说川普到底是川普要先跟习近平讲话，还是习近平要跟川普讲话？这都不是重点，重点是为什么这件事情要找川普出来处理？显然，习近平跟川普在上一次的会面的时候，他们针对台湾问题已经达成了某种程度的默契跟共识了，而日本莫名其妙的瞎搞事，结果呢，把原本的这个默契跟共识呢，又重新搅得一团乱。所以对川普来讲，他当然必要跟习近平解释啊，说我没有玩2手策略哦，高市早苗是自己自走炮，他自己搞出来的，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另外一方面，他也希望把这个局势缓和下来嘛。所以呢，
川普在跟习近平对话完之后，就立刻打给高市早苗了。就对日本来讲，他现在当然咬着牙不承认，他说没谈台湾问题，就只谈这个其他的问题，最好是这样啊。大家知道，川普跟高市早苗才刚见面完没多久，那个高市早苗勾着川普的手走出来的画面，全世界都看到了。你说川普有这么爱高市早苗吗？手才刚刚勾完，现在又要再打电话跟他聊天，会发生这种事吗？他会打电话，必然是有事发生的。他跟习近平也才刚刚见完啊，对，就算习近平是他的好朋友，也没有好到这个地步啊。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北京打出来另外一张最重要的牌嘛，就是川普啊。那你现在来看日本要怎么处理了？日本再不退让，再不下台，那么接下来当然敌国条款就会形成一定的压力了。敌国条款对谁会有压力？对琉球群岛会有压力，对与那国岛会有压力。这两个岛屿这些群岛的民众会觉得干我屁事啊！台湾有事是他家的事，怎么会变成我日本有事呢？而且日本有事就算了，又不是东京有事，是我琉球跟与那国岛有事。那你说对这两个地区的民众来说，他怎么可能忍得下去嘛？所以对日本来讲我们最近看到的一波民调，虽然看起来高市早苗得到的支持度很高，可是他们进一步的问说，你们这些年轻人将近有80%说台湾有事就日本有事。好，那如果台湾有事，你愿不愿意上战场为台湾一战？愿意承认的人还不到10%嘞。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大家就可以知道了嘛。你就真的让日本有事的时候呢，你就看看日本人是不是真的想要有事啊？是。好，那么除了祭出敌国条款呢，中国现在的海事局呢也是动作频频，并且是拉回到一个历史的基础上。我们来看到，在甲午战争过去的时候，北洋舰队呢曾经的基地刘公岛东部海域现在进行了实弹射击。那这座刘公岛是有些典故，快速跟观众朋友说一下，它的面积只有3.15平方公里，是北洋舰队的诞生地。那1895年2月的时候呢，日本军在这个威海卫之战歼灭北洋舰队之后呢，还曾经登岛并接收了岛上的一切。之后这个岛又几经辗转，还有经过到这个英国人那边，然后反正到1952年呢，解放军海军才正式进驻上去。所以你现在如果上刘公岛的这个景点的官方网站去看呢，还会写着勿忘国耻的一个警示之地代表中国曾经把这个地呢被很多人占领过，这个国耻不能忘记。好，现在中方刻意选在这个时机点，在这边要来进行军事行动，是在对日本释出什么资讯？老师，我把你这个问题稍微改变一下，然后回答你，就是中国人民刻意选在刘公岛实弹射击，是真的要跟日本再打一战。我跟你讲哈，刚刚的话呢，大家知道，在联合国的话，什么叫做敌国条款里面的话呢？这个敌国条款，你可以不用经过安理会的同意就直接攻击。对，这个其实等于是透过国际的组织来宣战。等于说可以直接攻击。那日本的表现的话呢，小泉进次郎前天的时候还跑到琉球去就强调说是台湾有事的3个步骤，然后呢把他们这个导弹的话呢往前延伸，那个与那国岛最近的地方离台湾只有110公里，很近，在宜兰旁边。对呀，然后这个大陆离台湾最近的一个岛的话呢，有130公里，所以足以证明这个情况是非常非常严重的。但是这个不是真正问题，真正问题我要讲2个。我今天做了一点田野的调查。首先第一个，我跟了一些同事，现在在日本做研究，还有跟一个我自己的学生今天上午在聊，就是说他自己的话呢，在日本已经待了很长时间也是我们山东老乡，然后他基本上的话呢，也就是一个外表根本跟日本人完全一样的人，他跟日本聊天，我聊天后的结果才赫然发现，日本的年轻人呢，就是打嘴炮的多讲的不怕的很多为什么说现在日本的年轻人打从心里是看不起中国人的而且的话呢，连带他跟我讲到说，连带在这个台大校园内有很多台湾人自己以为自己日文很好，听到他原来是中国人不是日本的时候，也连带的一起看不起他跟我讲说，我自己也觉得判断说，对大陆来讲，这次高市早苗的事情对中国构成了一个情感上最大的伤害。这跟我们哲学讲法一样，就是说，当你把你的潜意识的东西变成意识直接说出来的时候，那其实是非常伤害的。中国人不是不知道日本人看不起中国人的中国人害怕听到这件事情很害怕听到这个答案那中国人恨不恨日本人？非常恨你在台湾现在，你是不是中国人，你就用恨不恨日本人来作为一个标杆就可以了。那大陆就问都不要问你问我们这边大概都恨日本人的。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的话，这个里面涉及到你的潜意识当中，我的潜意识当中就对日本人没啥好感。因为我爸爸，因为我们自己是山东人抗战家族嘛，所以你在这种情况下，高市早苗犯了一个最大的过错
啊，其实他就是把潜意识的东西说出来。但是日本现在在辩解啊，你看刚刚那是三崎的话也在辩解讲说啊，那个什么这个基本上的话呢，我们立场没有改变啊，他只是把话说出来。但是这个里头大陆生气的地方就在于说，你把这事情直拉拉说出来。然后你把它讲成存立危机事态，那你这个对大陆来讲的话呢，存立危机事态一听，那9·18又来了，7·7事变又来了，所以我预言的哈，就是会有3种情况的。第一种情况的话呢，大概这个外交的层级会降低了，因为那个薛健讲的话，日本想把它斩首论，斩首论的话，日本想把它变成所谓的拉丁文叫 non grata， 就是说不受欢迎的人物，想叫他回来。那大陆很多人，尤其是解放军的放消息，如果回来的话，就是整个就外交就结束了。然后第二个部分就是撤侨，啊，因为现在撤侨是讲说玩到一半的不要玩，啊，就讲到就这么严重，是啊。然后第3件事情的话呢，我觉得啊，歼35跟 F-35啊，在空中有可能会遭遇。啊，这个是大家可以预料到啊，很多人呢就会认为说，哎呀，大概慢慢就事缓则圆呐，啊，会降低，没有降低的情况，要降低我就不答应，啊，你搞成这个样子，你开什么玩笑？是好，岳老师做出了许多的这个判断，我们在持续要帮这个国际来持续的观察。那除了军事行动之外呢，现在在中国跟日本第一线老百姓感受最深的呢，当然就是经济跟贸易战，还有旅游战。我们可以说，因为这个现在中国人民啊，抵制赴日本旅游的力道是持续的加强。我们看一个数据，截至24号呢，已经有多达12条中日航线取消全部的航班了。我们这边简单列出一些取消率最高的航线，包括天津滨海到关西机场，这是高达了65%哦。那包括了南京飞关西、广州飞关西、浦东飞关西等等，都有明显的变动，并且你现在去东京的成田还是大阪关西这些主要的机场，出境大厅内，你都可以看到中国的游客，不管是留学生还是去玩的，还是去移民的等等都好，现在都已经有排队要回国的趋势了。所以如果少了这一块海外消费的群体，那日本我们都知道，从 COVID-19 之后赶上了这个低汇率的状况，他们的旅游业是非常的火爆，非常的热，出现了一波观光财跟这个红利哦。但是现在得罪了这么大的一个海外消费群体，也就是中国游客，干哥，你觉得他们这个旅游红利要走完了吗？主力航线的上海到浦东啊，武汉到浦东，天津到大阪啊，然后那个武汉到大阪哈，像这些主力航线呢，我就跟你讲，这是每天成田机场跟大阪机场都要去接的这些陆客，你知道？那等于是说，这是一种变成一种什么？这种很常见的一种例行性的这个事物，对不对？对于他们那些机场来讲的话，都是每天都有大量的陆客来啊，对不对？所以这对他们来讲，的经济是很大的依托。每年啊，陆客为日本制造了90亿的观光财啊，美金哦。那每年到底日本跟大陆的双边经济到底是多少？3300亿美金。那在这种情况下，你说不重要吗？不重视吗？没有什么重不重视的。54万张预订机票，一天就退订，不可以聊，一天就可以退订。你会觉得说真有效率？对，这就是中国的效率啊！你今天如果说放到任何民主国家，他都做不到。但是我今天就是表态，光是在旅游这方面，我看你承受得了，承受不了我们大陆的压力。那最重要的是什么？最重要的是，他说到现在还没有到高峰，啊，有一个就是在那个大阪啊，他去，好像他是一个学生，中国的学生，他在这当地，他说，我23号回来的时候，怎么看？怎么成田机场里面都是自己人，没有听到一句别的话，全都是不是京片子就是广东话。他说，这个好像春运一样，遇到春运了。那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你就晓得说，其实大陆的杀手锏还没拿出来。最重要的还不是这个。刚刚岳老师非常激动说刘公岛这个地方，对啊，我讲一句实在话，刘公岛才是让所有中国人揪心的地方。因为在1895年甲午战争，你知道北洋舰队的提督丁汝昌为了打败他自杀，赢得了日本人的尊敬，就说。中国水师就说海军啊，虽然打得一塌糊涂，但是光是这个舰队司令，也就是提督，他自杀这件事情，让我们对中国人还有一些的尊敬。但是大家要晓得，那是付出了北洋舰队，那个时候是精锐进出，
结果不幸的都打败了，而且败得非常惨，只能用4个字来形容，叫全军覆没。100多年过去了，为什么习近平他现在一定要要求，他一定要高市早苗，你要收回这个话？为什么？不然的话，我就在这边军演，而且我们绝对不会再重演甲午战争的那种耻辱。是，我也相信中国在蓄积了这么多少年来的实力之后，不可能再让日本能够占到任何的便宜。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我觉得高市早苗你太低估中国的决心了。如果今天从外交事件演变成真正的实际冲突的话，日本你有没有决定要怎么样做？中国已经决定好要怎么做了，只是他没有告诉你而已。所以在川普跟你高市早苗通过电话之后，你会不是跟高市早苗，就之前啊，川普跟习近平通过电话之后，高市早苗发现说，哎呦，奇怪，川普怎么没有帮我讲话？怎么没有在这件事情上面去帮我跟中国缓颊？完全没有，川普完全没有提到这件事情。你就想要说，川普不要淌这个浑水。那如果川普不要淌这个浑水，是不是要你们日本自己去解决这个危机？那还是回到你首相的身上嘛，对不对？我就看这几天，如果高市早苗还是没有反应的话，中国的报复会更加剧烈。我们等着看。好，中日的话题我们会持续帮大家观察。那下段节目回来还有俄乌和平计划的最新进展，以及中核的安氏半导体拉扯，还有中国太空船神舟22号执行了一次非常棒的应急任务。成功的话题，我们待会回来告诉你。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观众朋友，节目的第2个环节呢，我们要持续来关注俄乌战争。现在双方的局势竟然被一段的录音档给引爆了。我们跟大家展开来看是怎么回事哦，就是彭博社揭露了一段录音档呢，说是川普总统啊，他竟然主动呢说川普的特使主动向普丁的幕僚表态说，如果想要和平的话呢，那你就要把顿内茨克整个区域给让出来，土地呢甚至割的可能要更多。那这段录音还证实了这份28点的和平名单，其实背后的主笔者呢，可以说就是整个川普团队来亲自打造的。想必是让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难以接受嘛，修改成了19点，并且把领土议题淡化，把军备限制缩小，甚至避团北约，但看起来都是徒劳无功的，因为你把球丢回给川普跟普丁，他们2个人已经有下一手见面的计划了。我们请教大千委员，这个录音档什么时候不报？在这个时机点被爆出来，能够产生什么效果？还有乌克兰跟欧盟针对28点修改，管理怎么改？好，是不是只要普丁不认，一切都徒劳无功，而且还会把川普更加的推向普丁这里，然后呢做球给他杀，这种感觉。对，我觉得川普这个人讲的话啊，究竟有几分可信？这个我相信大家见仁见智。不过有一件事情，川普说到他就真的做到了，他真的把普丁当成是好朋友。就是川普过去开口闭口就讲普丁是他的好朋友，对，普丁从来没这么讲过。但是显然，川普内心中真的把普丁当好朋友了哦，所以这卷录音带如果这个内容为真的话，我相信就再一次的证明了川普对于普丁的友谊是相当坚固的哦。那这一点，如果我是普丁的话，我应该还蛮感动的。第二点就是说，你说这28点是莫斯科提出来的吗？我怀疑，因为莫斯科过去针对停战，他早就有提出他的看法了，他没有这么多点啊。一个是莫斯科，一个是这个乌克兰，两边要停战。对莫斯科来讲，他闲着没事干，提28点这么多干嘛啦？我就提几个关键的问题就好了嘛。可是洋洋洒洒这28点哦，你怎么看都不会像是莫斯科提出来的。所以我当然觉得这卷录音带的可信度很高啊，因为看起来就是别人所提出来的，因为不像莫斯科过去所提的一些论述嘛。然后第三我要讲的是，其实川普是一个很务实的商人。我觉得在俄乌战争这件事情上，他的立场并没有错，他会打算盘的。你知道商人最厉害就是我今天买一个股票，我看那个股票不会涨，我就立刻断头，对，我就立刻把它卖掉，我就去投资下一档股票，我不会把我的钱绑在那个地方的。川普今天操作的模式就是如此，我眼看着这个必赔的一个投资了，我现在不赶快止血，我是接着要继续赔下去，赔到输光为止嘛。
所以对川普来讲，他处理这件事情就是完全是一个商业务实的行为了哦。这个战场我不恋战，我接着要挑对我有利的战场，我现在想办法先止血。所以川普不止一次是讲过了，这是一场根本没有必要发生的战争哦。那么对乌克兰来讲，我觉得这是一件情何以堪的事情了。对于乌克兰跟愚蠢的欧洲来说，这真的是一件情何以堪的事。就他们原本以为的救世主川普，并没有要支撑他们，再一次的证明，这就是一场白打了快4年的战争了。你乌克兰死掉了多少人？死掉了1代2代的人呢？乌克兰现在是遍地废墟，最后呢，不但回到原点，还倒退好几步。那早知道如此，当时不要发生战争就好啦。你当时的拜登不要去怂恿他，不就好了吗？当时你欧洲这群250，想办法去劝架一下，不要在那边火上加油就好啦。就现在搞了个半天，白忙一场嘛。所以这28点，你说变成19点，俄罗斯会不会接受？我觉得关键就在于说，俄罗斯所讲的那几点有没有在里头嘛？是，如果不在里头，那当然就很难达成共识。那你说对川普来讲，那他接下来会做的是什么呢？他接下来我猜啦，他当然会表面上各打50大板，然后再一次表达说他对克里姆林宫很不开心，但是最后呢，他还是会施予强大的压力在乌克兰身上，因为他是一个务实的商人，他知道这一局美国是赚不到好处的。是，确实哦，刚刚委员有跟我们提到，川普跟普丁两人之间的关系到底有多紧密，是不是真的是麻吉好朋友呢？这个我们还可以从俄罗斯方面有一个动作。彭博社的揭露还包括了指出，俄罗斯也准备了一套商业合作的大礼包啊，要回献给川普。我们来看看，包含了北极的能源、AI 的合作，到马斯克的白令海峡海底隧道等等，很有想象空间的题材。那简直就是一场顶级的商业交易，可以说有噱头、有赚头。那这不就是川普总统最爱的东西吗？那前 CIA 局长说的更直接哦，他说川普他就是一个商人总统。那普丁提出的条件，简直打到点子上，太合他胃口了。所以双普他们之间的沟通，大家可能要用更商业交易的逻辑来思考。所以领土、裁军跟弃北约这3大核心利益上，叶老师如果觉得双普真的要谈，普丁的底线在哪里？什么是绝对不能动的蛋糕？我跟大家强调，这个川普所做的事情，他是跟这个普丁真的是当成好朋友来看待，已经好到就忘掉自己的目的跟立场了。其实普丁在这快4年多的战争，所有人都感觉到很惊讶，因为原来俄罗斯打乌克兰的时候，大家都以为4天就结束了，就搞成4年了，对不对？我跟你讲，这个战争不会结束的啊，至少的话呢，零零星星的会斗下去。因为这里面呢，我先回答你的问题啊。大家记得特别军事行动，其实它不是有3个核心利益，它是有4个哈。这个4个核心利益的话呢，你这边强调，这是领土的话呢，这个原来28条里面定的非常荒唐。这个顿巴斯地区包含卢甘斯克跟格涅斯克的话呢，通通归这个俄罗斯，对不对？那其中的话呢，还强迫这个乌克兰要撤军啊，有些地方他还没打下来。那赫尔松跟扎波罗热的话呢，也要打到哪停到哪里啊。克里米亚根本想都不要想，这是领土。第2个的话呢，就是原来的话呢，这个特别军事行动要求是非军事化，那这个是比较奇特的，就是说原来28条就讲要维持60万大军，其实我觉得这里头就有猫腻在里头啊，就是后来在19条上改成80万大军啊，那永远让乌克兰不能够加入北约，那这个是原来的内疚。那另外还有一点的话，就是文化上，就是乌克兰要承认俄罗斯文也是他们的官方语言啊，这个原来28条都有。那这我是觉得这里面有2点是非常非常有趣的。首先第一点呢，这事前呢是有一个媒体上的一个媒体。网络上的媒体不大 Axios 所报道出来的，然后呢，就是大家就一看完这28条，大家都凉了半截，就是这个好像是完全是站在俄罗斯那边讲的。然后卢比奥也特别，那个美国的参议员呢，也特别强调说，跟卢比奥谈以后，卢比奥讲说，这个28条是俄罗斯人起草的，是普丁授意的。好，大家一听哇，哗然，然后卢比奥马上就说啊，没这回事，是美国人起草，但是有考虑俄罗斯的意见。那这个28条本身来讲不公平。然后第2件事情的话呢，就是说是在整个时候呢，川普就一开始讲态度非常强硬，接受访问的时候，那你不接受也得接受，接受也得接受，然后呢，就是在这个感恩节前啊。今天、明天就是美国的感恩节，就现在要解啊。现在的话稍微改变，但是为什么这么急呢？其实里面我就觉得里面真正的原因啊，川普急急忙忙想把俄乌的冲突节省下来，另外捞了那个
俄罗斯的真正的好处，你刚刚讲了也包了什么？讲的都是很慌的，就是很虚的。但是真的就是28条里面规定，就是俄罗斯要拿出1000亿，拿出1000亿美元来投资，然后任何利益50%分给美国。我跟你讲，俄罗斯太便宜了，1000亿就捞到了一个好大的土地啊，捞到一个整个的这个乌克兰工业区。所以你在这种情况下，你要想到，就是说川普本身为什么这么急的想要终结这一场战争呢？主要的目的是想把手腾下来了，因为太平洋这边的问题够他烦的了。要把重心转移一下。当然了，就是这个情况嘛，对不对？好，面对这个战斗民族的迟往西的逼近呢，现在缓冲区的乌克兰感觉是节节败退，已经快撑不住了。让纵深更远的一些欧洲的大头们也是开始紧张了，包括德国说要打造欧洲最强的军队，考虑要强制征兵了。那法国的参谋总长甚至警告国人哦，用的还蛮这个危言耸听的，说你们要准备失去孩子了。那在法国这个社会舆论，当然是引发了很大的强烈跟反弹哦。好，那现在这些欧洲国家躲在后面，但是乌克兰作为第一线，感觉已经是快撑不住了。那这些欧洲强权怎么盘算？真的有做好准备要跟俄罗斯一战吗？还是继续打嘴炮啊？我支持你，但是没什么作为。马克宏这个总统讲的，有时候有些话哈，已经让你觉得毛骨悚然了，对不对？他说什么？马克宏说，俄罗斯就是徘徊在我们家门口的那个掠食者，会吃人的。所以当时他讲这句话的时候，那普丁的差点气死了，说，是食人魔，也是掠食者，让人家觉得说，马克宏你怎么会出此言呢？因为法国其实，在我们的印象中，应该是在欧洲比较文明的一个国家，他也没有那么激进。但是呢，现在法国的总参谋长叫蒙顿啊，此人并不见经传，但他突然讲了一句说，未来几年，法国的父母们，你们准备失去你的孩子。这句话一出，大家都吓一跳，什么意思啊？为什么？因为我跟你讲，其实啊，普丁现在对付这个乌克兰，就像那个习近平对付台湾一样，叫蟒蛇战略，要慢慢把你给勒死。我们在被勒死之前，一定要加强国防，不能够因为加强国防而造成经济的损失，我们就果步不前，停滞不前。为什么？那后面一定会造成更大的伤害。所以他的就是预示说，我们现在一定要开始加强我们的国防工业啊。法军现在有20万人，但是他的后备部队只有4万人，所以法国到现在马克宏没有真正就是有系统的要怎么样增加兵力，但是法国的军工产业的确已经开始渐渐在加强，有比如说制造他们像 ASMP 飞弹啊，还有它的标风战机啊，还有它的核子实力。其实老实讲一句，法国是在欧盟之中唯一具有核子武器的国家，另外一个国家是英国，但是它不在欧盟里面，所以法国其实它在整体的军力上面，当然你从二次大战跟1次大战的结果来看的话，法军的作战能力远不如德军啊。那过了80年以后，法军是不是要重振旗鼓呢？是因为俄罗斯的这种威胁而真正能够重振旗鼓呢？好，那我们讲到法国，就要讲到德国。德国是一向是让我们知道的德意志的武装部队，德国陆军是大概是人类有史以来最强的陆军吧，甚至要比当年侵华的日军还要强。那德国陆军现在只有多少人呢？现在大概只有非常少人，他只有大概10几万，他不到20万。那你现在要扩充，德国的国防部长他也讲了，他说我们现在决定从2026年开始，每一个新入伍的兵，他都有2600欧元的月薪。大家仔细听好，2600欧元是多少钱？相当于台币10万一个月。月入10万，我们台湾的年轻人啊，都要羡慕到死掉。为什么？一个兵，他还不是有任何阶级的官，他就有10万台币的收入，2600欧元，对于年轻人来讲是一个很大的引诱。可是左派完全不同意，德国左派认为说，你现在在干什么？你用这个薪资来引诱年轻人要去上战场吗？我们爱德国，但不一定要让他们都上战场。所以其实德国现在也在面临说，我们今天是要不要把等于是现在还是募兵改成征兵制啊？如果真的欧洲局势紧张的话，德国是可以改成征兵制的。
在这个两大国家之中，现在对俄罗斯的态度是这样。可是我再讲一句实在话啊，他们要真正能够达到，就说照他们的意思啊，达到他们的武力可以跟俄罗斯就是相抗衡的话，最少要10年。没有10年的那个准备跟建军的话是做不到。乌克兰等不了那么久。欧洲这些国家根本上就在唬烂，就是出一张嘴，然后呢打嘴炮，然后表示一下自己的决心。这么有决心，法国现在就把飙风战机先飞一批过去，就飞在乌克兰那里。然后德国就像刚才干哥说的，你不过就10几万嘛，不要多，派2万人就过去。你敢不敢派嘛？你都不敢做，你在那边鬼扯什么？马克龙说要派兵，讲了多久啊？那个兵到底在哪？是前一段时间看到马克龙说他决定要援助乌克兰，我就想说到底援助什么呢？哦，他要卖100架飙风战机给乌克兰，你戴总就送他100架就好了，你还叫他买？然后呢，钱谁出呢？钱要欧洲国家出，然后欧洲国家根本就没有人想要凑这笔钱。法国经财政快完了，德国也完了，英国也完了。整个欧洲现在到底谁拿得出钱来，我都不知道。所以整个欧洲就是一群根本没有用的家伙，还要在那边每天在那边耍一些把式，好像自己可以影响这个世界。别鬼扯了啦！俄乌战争就是因为你们这群人越帮越忙的。是，找专家继续来讨论呢，这半导体还有太空竞赛的热门话题，不要走开。地缘政治、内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回到节目现场，科技的话题呢，可以看到安氏之乱哦，现在还没有落幕哦，全球半导体产业又被荷兰狠狠的搅动一下了。怎么说呢？因为荷兰原本口口声声的说呢，要停止政府干预，就把安氏半导体还给中国得了。结果呢是说一套做一套，荷兰的企业法庭接管裁决依旧生效，也就是说安氏的控制权呢，现在依然是握在荷兰的手上。那当然中国大陆受不了啊，中方的舆论是全面都炸裂了，都在批评荷兰，你难道是一手想安抚中国，但是另一手想讨好美国吗？那既拿到这个既得的利益跟安全的想象，同时又不用承担任何的政治代价，哇，都给你赢，都给你爽就好了。那天底下有这么好的事情吗？那荷兰做出这样背信的行为，如果彻底激怒北京的话，后果有多严重？李老师，我觉得荷兰做这件事情原来一开始的动机不良，而且做过程粗糙，然后最后的结果难堪了。因为他为什么动机不良呢？他其实呢是要配合美国通过这个卢特尼克搞的一个渗透法案，只要分公司超过50%的话呢，就可以直接管他。那荷兰的话呢，就对美国邀功，就是动机就不良嘛，对不对？他的过程非常粗糙，他是直接弄过来那个时候我们已经分析过嘛，大千已经讲过，就是人家花了300多亿把你继承这个文泰，他也讲了根本就是我的，只是说总公司留着安氏，听起来好听一点嘛，感觉这个国际化一点。然后呢，你接下来的话动机很粗糙，然后现在这个结果是什么？我跟你讲现在结果就是欧洲人最典型的，不能怪我，我们三权分立，司法是独立的然后那个企业法庭要做这种判决，我们也很无奈，但是判决又归谁？那还是归你对不对？所以我跟你讲这个事情我觉得跟刚刚那个讲到日本的问题是一样的，咱们中国没有亮剑，被人家看不起。我说句良心话，荷兰我太熟了。我刚刚上课，我班上2个荷兰人，我都不忍心跟他们讲我不好意思讲这个问题。荷兰是太熟了，因为为什么我这样讲？因为我在那边待了很久对不对？我要跟大家强调一点，对中国来讲的话呢，第一个就是说，我不相信你的司法是独立的。因为你的政府都不独立，你跟司法怎么会独立？然后第二个的话呢，你这个不合法的结果，想要用法律的方式来合法化，来制造一种国际的视听，你欺负中国没有话语权。然后第3点的话呢，我觉得中国在东莞那边的厂里头的安氏半导体的话，继续不出货，或者说是还有一个别的办法，就是想要货的东西来私下跟我来。以后就没有你荷兰的事情了，我们自己就提供你的至于说有什么东西，因为荷兰本来一开始态度很强硬的，有时候我不给你芯片什么的，那大陆本身做好准备了，因为大陆自己所有能够生产的一切，有中芯什么的，能够彼此相互支应一下，但是荷兰这个开了个恶例非惩罚不可，为什么？因为想欺负中国的国家又没有实力的比比皆是，像那个德国的外交部长
要来访问中国的之前啊，还讲说什么？哎呀，我们来访问之前的话，你绝对对台湾维持现状，那不可以更改的情况。然后大陆讲说。你不用来了，你就不用来了，就是这种情况要非常。那法国也是情况是一样，所以说现在目前为止的话呢，欧洲人加日本人的话，美国人倒是态度好得很啊。你看那个啊，川普打那个电话，你们讲我们的好朋友啊，我要到中国去啊，你们千万不要打搅我要去中国啊。那么在这种情况下的话呢，大家可以心里看得明白，这个杀鸡儆猴啊。这个荷兰这个鸡啊，非杀不可，非杀不可，非杀不可。你如果不杀，以后完蛋了。我告诉你。好，批评荷兰不止苑老师哦，包含中国的央视也点名了，文泰已经提告了，代表中国企业呢不想忍耐，也不想再等待了。我们来看一下文泰的声明哦，包括了不接受非法结果合法化，要求荷兰永久撤销行政命令，还要恢复中方完整的股权及控制权。三大诉求很强硬，当然背后呢就是有着北京在撑腰嘛。如果荷兰不就范啊，那中国可以玩的招太多了，外交施压、经贸报复、关键的材料或者是设施等等嘛，反制手段那叫一个丰富啊。所以如果以荷兰的立场来看，委员你觉得北京祭出哪一个杀招或是工具哦，真的可以打到荷兰，让他们会痛会怕？刚才岳老师讲的完全正确，我觉得北京对荷兰也好，对日本也好哦，已经是忍无可忍了哦。就是这几个国家啊，其实在过去已经玩过很多小把戏、小手段了，想尽各种办法让北京为难的。所以呢，这一次高市讲错话，北京就没有打算要善了。然后呢，这一次这个荷兰搞了一个安史之乱，北京也不会放过他。我完全同意刚才这个岳老师讲的嘛，你如果不亮剑啊，人家就以为我们真的是柿子好拿捏了啦。那你说这个北京有什么样的工具？北京有一头拉苦的工具，它整个工具箱里头都是工具。但是现在显然看起来，北京采取的策略就是那种隔山打牛嘛，就是我打欧洲，然后让欧洲来打荷兰。现在这个局势就是如此。当时安史之乱一开始，北京的第一件事情就是针对车企所用的成熟晶片进行全面的出口管制，所以欧洲车企受到了影响啊，受到影响到最后连德国的官员都跑去骂荷兰了，说你闲着没事干去干这件事情干什么的？你影响到了我们的。所以如果接下来北京再次的恢复所谓的出口管制的话，那欧洲的车厂都马上会面临到停工的问题了嘛。那讲更难听点，我们就更阴谋论来讲一下，欧洲的车厂停工了，对北京的车厂来说没什么不好啊，因为现在全世界跟这个北京的车厂跟中国大陆的汽车业能够竞争的，不过就是欧洲跟日本啊。我今天安示，我只要出口管制，你欧洲到日本的车厂都要停工，那全世界就只能买中国大陆的车子了，那就看谁撑得久，看谁挺得久了。更何况荷兰这件事情哦，他现在是自己在玩这个游戏，你知道吗？他自己在玩游戏，原因是因为他原本要抱美国的大腿，结果没有想到习近平跟川普会面完之后呢，美国又撤掉了原本当时这个卢克尼克所做的宣告。所以坦白讲，荷兰是在没有任何美国的法律支撑的情况之下去做了这种片面的决定了。所以荷兰那些状况就跟高市是一样的。当美国抽手了之后呢，你就要看看这两个跳梁小丑要不要继续演下去了。是。好，刚才委员开了一个很有趣的话题哦，就是呢隔山打牛，我不直接跟你搞这些有的没的，但是我限制我的成熟晶片的这个制程哦，然后呢，你其他的国家就会痛了，你自然就会去跟荷兰施压。我们来看一个有趣的数据，包括日本车厂Honda、本田呢，它因为拿不到晶片，它要被迫下调产量，全球的销售量目标年减10%，那更别说欧洲有3座工厂现在都要暂时的停止生产了。车厂被迫这个延后新车的计划，还传说欧洲的部分车厂还有计划要调整供应链，同时要降低对中国厂商的依赖。但问题是，现在全球70%的中低阶车用晶片，就是我们说的成熟制程用的呢，都是靠中国的产能在消化的。所以短期之内，你欧洲车厂喊得很漂亮，说啊我们要去中国化，我们要更多的自主权，我们要更多的替代方案。但是现实上，你短时间就是没有一个选择啊。所以干哥会觉得，德国车厂或是德国人，不是说德国人啦，欧洲人很爱喊说我们要去中国化，我们要干嘛干嘛，但是有可能吗？还是天方夜谭？你在东莞的那个安氏的厂里面，半导体厂里面，你去看那货都有，就是不出，怎么样？为什么？你现在除非我讲荷兰政府，你跟我们谈，你要用什么跟我们谈？你一定要撤销对于这个不合法的法令，还有你要让原来安氏 CEO 张学正
回去做他的 CEO， 对不对？这些都是基本的嘛。不然我现在跟你讲很简单啊，你知道那个逻辑晶片啊，它不是什么高阶产品啊，它老实讲一句，它根本就是一个车用的，然后呢，它是最基本的元件，没有这一颗，整部汽车都不用出厂。为什么？它就没有指令，灯也打不开，刹车也刹不住。它这个晶片很简单，主控了这一切。没有装这一颗，没有在我东莞的封测厂经过测试之后，它出不去的话，你就干嘛？你就不用卖了。现在不用卖了，不是我中国政府啊，是 BMW， 是宝马，是宾士，是标致，是你讲得出来的厂牌的车，它都被影响。在这种情况底下，我请问一下，你们到底要不要来跟我们中国政府谈呢？而且有一些车厂，他们也讲，他说，从安世这次的事件看起来，他们就发现说，不能够永远依赖一个地方。那我今天也要讲一句实在话，你所讲那个地方就叫中国，对不对？对。但是你要取代中国产品的可靠度，他说我这一个晶片，一个逻辑晶片，还有这些附加的离散元件，你知道可以，就是装在车子上10年不会坏。你去哪一家厂商可以保证他的东西出来之后10年不会坏？也就是这个相当于它不是耗材它不是什么汽车传动轴开还会坏掉。它这些半导体的晶片，老实讲一句，它可以用10年而不会坏掉，那就是中国做的啊。那你今天要取代它的那些下游厂商，它至少要7到10年才会成熟，你等得了那么久吗？你有那个时间，还有你有就是你有那样子的财报可以去支撑等待7到10年，没有嘛？所以现在你要解决燃眉之急，就是说荷兰政府你一定要去跟中国低头，你才能够知道说我们今天捅了多大的马蜂窝嘛。安世这件事情，我可以跟各位讲，未来的发展一定荷兰政府又悄悄的道歉，又悄悄的说啊，好，都完全取消了这些制裁的手段。为什么？因为你用的是50年前那个早就已经过时的冷战时期的法规，根本是美国人在后面搞鬼。这件事情我跟你讲，对全球的汽车产业已经造成了莫大的伤害，早就应该适可而止了。所以中国大陆的策略其实只有一句话：荷兰惹事，你就让欧洲有事。对，那欧洲有事，荷兰就要想办法处理这件事了嘛。是好，所以老师也觉得说，这个晶片的东西，车用晶片，我们扩大看的话，像委员说的，你一个荷兰捅出的乱子，现在其他的欧洲人都要赔你赔账。这个本来就是这个道理嘛。这个你以为荷兰就是单独一个国家做决定吗？当然是一个群体做决定嘛，对不对？我刚刚已经提到了，德国也就这种做法啊，对不对？然后法国也想搞啊，对不对？现在唯一比较老实一点的是英国了，因为英国实在是不行了。他有点袖手旁观的感觉。不是，他不但是袖手旁观，因为英国本身来讲就不跟欧洲走在一起嘛。那欧洲目前为止的话呢，要扩大自己的声势，那这个荷兰其实原来讲起来是一个还不错的国家，但是做这一次这个非常愚蠢的事情的话呢，导致的结果对于荷兰自己很伤的。了解，我觉得欧洲本身来讲的话呢，目前应该做的事情是跟大陆走近一点。经过这个28条以后，欧洲不得不跟大陆走近一点，因为实在是被甩掉了。好，下面节目回来呢，我们要把视角放到太空了，来看看中国航太现在有多厉害。这次神舟22号的应急救援任务呢圆满成功，马上回来。地缘政治、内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再回到环球大战线，我们这一集最后的一个讨论主题呢，是故事要从一场太空紧急调度开始讲起哦。中国的太空船神舟22号呢，在短时间内被推上了这个发射塔，它是载满物资的无人驾驶哦，然后奔赴了距离地球上空400公里的中国空间站。这不是一场例行任务哦，不是说规划了很久，是紧急的任务，因为几乎是贴着临界点的救援行动。3位的中国太空人在日前呢，他们原本月初计划要搭乘神舟20号返回舱要回到地球的，但是这个返回舱呢出现了一个问题，就是它的舷窗的玻璃啊出现了裂纹。这个事情如果放在我们地球上还好，但如果在太空呢，就是一个很危险的事情。大家看过这个科幻电影，一旦驾驶
常破掉，这个人都会被吸出去了，会瞬间成为一个这个失重真空的一个情况，所以无法满足这个安全出行的任务。那怎么办呢？于是呢，中国政府就马上筹划了这个22号的任务，然后马上发上去，为他们补充物资啦、维修设备啦，然后克服了这个种种的困难。目前看起来任务是圆满达成，但是当中的技术细节啦、克服难点，真的太厉害了。大前委员怎么看这一次这个了不起的任务？是，这的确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任务哦。就是说，事实上原本要搭乘神舟20号的这个返回舱的这些太空人，在9天之后啊，他们就搭了神舟21号的返回舱先回来了。我为什么要讲9天之后这件事情哦？各位还记得当时 NASA 的太空人在太空中滞留了多久吗？他滞留了9个月啊！原来说9天。对啊，一个是9个月，一个是9天呐、大家看这有多大的差别？这9个月几乎把 NASA 的太空人完全折腾完了，整个身体都变形了，变成瘦成这个样子。对啊，所以基本上中国做得到9天哦。就从神舟12号他们当时发动这个载人飞船之后，他们的策略是什么？就是我发一备一。我发射一个上去，我就准备一个在这里了。所以今天就是因为他们有这样的一个策略，所以他们才可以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让这些太空人在9天后先搭神舟21号回来，然后接着神舟22号无人太空船送上去，再把相对的物资送上去，把维修的设备送上去。所以这可以再一次的展现一件事就好了。看看 NASA， 再看看中国的这个空间站，你就知道2个。这个国家甚至 NASA 还不是这个 NASA 自己哦 ，NASA 当时还集合了世界西方国家很多的太空的这些专家、都没有办法拼得过中国，所以中国航天人3代的努力哦，在这一次的意外事件当中，再一次的得到了肯定跟证明了。好，这一次这个神舟22号呢，还有一个有趣的话题，就是它运送了很多的物资上去啊。那前段时间这些中国太空人在太空拍完的这些视频呢，回传到地球之后，大家都很惊喜啊，因为他们在太空呢用一个太空烤炉哦，烤了非常多美味的食品。我们看到有烤鸡翅、烤牛排，让大家好像隔着这个荧幕都可以感受到哇，这个香气喷喷而来。袁老师也常去中国大陆，对，孜然太好吃了，那个烧烤，对，那喜欢那个味道啊。现在不只是科技的先进，包含饮食文化，还有这种软实力的，应该说硬科技、软实力包装。这一次的这个美食秀，让中国的航天加分了多少？我跟你讲哈，这个实在是遥遥领先的，因为大家都在跟着比较，现在没得比了。因为大家要了解一件事情啊，这个神舟22号啊，可以说是3舟一体了。我跟大家强调，因为你光是看到这个其实跟我们中秋节烤肉的价值差不多，就是感觉上都一样嘛，就是感觉上他们自己能够生活上非常好。这个其实是要长期住在太空啊，但是在高空400公里，这个技术到什么程度啊？因为大陆原来是有3种计划都变成3舟一体，因为首先的话呢，这个神舟的话呢，到神舟21号刚刚就因为神舟因为神舟20号那个窗的玻璃的话，因为碎片挡，所以说就危险，所以做21号回来，到22号就要上去，这是神舟。神舟本来就是做这个事情啊，现在里面有太空人嘛，要回来。天舟是运送食品跟维修物品上去的，有天舟啊，天舟是10号啊，这个专门运送的啊，这个叫做天舟。天舟的话呢，这次送到多少？600公斤啊，送到400公里啊，你知道这个光是说句良心话，你送6公斤都不简单了。对，你不要说600公斤这个量的。另外还有一种梦舟啊，这个神舟22号梦舟是无人操作的上去的，这个梦舟1号借着这次3舟一体，就是把这3件事情啊，这个神舟22号里面带的就是天舟再加上梦舟，全部集合在一起，到了天上去以后，那这样子的情况下来讲的话呢，他们我觉得哈，就是2035年要登月啊，然后要搞登火星啊，要搞太空站啊。说实在话，我有点兴奋啊，因为我觉得大陆搞这种太空科技，因为大家知道那个沃尔夫法案呢，原来中国大陆的天空就是那个太空站哈，我们叫空间站，是完全被淘汰的。啊，就不让中国参加，不让中国参加了，意思也就是说，知道你迟早会很厉害，就没想到来得这么快，不想带你玩了，不想带你玩，你说不用你带我也不会带你玩的。所以说那个大陆在那个月亮挖出来的土壤以后啊，各国都给，就是不给美国，啊，对不对？那这个当然是一种动作了。所以如果我是太空人，我一定要当中国大陆的太空人，我不要当美国。不是，我刚太危险了。我刚刚那照片，我以为是鬼故事，你知道，那个女人变成鬼故事主角了。好，所以大家又讨论到回来一个问题，就是要拿对照组出来比较了。我们刚刚提到了 NASA 太空人上去简单一个任务，结果被迫滞留了9个月的时间，
反观中国这一次展现救援任务快很准的行动，所以呢，从这件太空事件的叙事来看，我们知道 NASA 已经是一个外包体制了，它结合了不管是 SpaceX 还是亚马逊老板的蓝源，还是其他的维珍，反正就集结了所有的商业来搞这件事情。那中国国家航天局他们是举国体制，由国家来主导这件事情。两个体制在这一次的事件上，我们看到的是非常不一样的一个差异。所以干哥觉得未来中美还是说中国对抗其他不同的太空体制，你觉得这件事情之后是不是出现一个此消彼长的回合？对，这不但是此消彼长，而且我可以跟各位讲，还记得2015年的电影吗？叫做《绝地救援》。大家在看那个电影的时候，有没有看到一个很重要的部分？就是说，中国航天局决定伸出援手，去把麦特戴蒙男主角给救回来。大家都说你这小说看太多，10年前的小说家就已经告诉你，他不是随便写的。因为大导演雷利斯考特他在拍这部电影的时候，他曾经去问了很多专家，当时就讲到这一段说，万一美国太空人在去火星的途中，马斯克，你听清楚啊，你不是要登陆火星吗？一定要跟中国弄好的。其实老实讲一句，有很多观念都是从中国这边带去的。那时候他们就那个电影的桥段就是说很简单，因为要去救麦特戴蒙的那个战神4号，就发生了爆炸啊，等于没有船可以用了，所以中国航天局决定派出太阳神火箭来去帮美国。然后你知道那个时候美国不知道你有太阳神的，是中国航天局主动告诉他说，我们来帮你忙好了，我们派船来帮你。10年前的小说，你现在看到了，在神舟12号、神舟22号上面，它已经呈现了。他现在是自己去修理他的东西。刚大前有讲嘛，他是发一备一，为什么？我今天飞上去，万一出了毛病，我有备份的火箭，我有备份的长征火箭。长征火箭不是说你从仓库里面拖一架出来就可以啊，一艘太空船，一架火箭，那个是几十亿美金的东西啊，先备着。也就是说，我们都有准备，准备什么？准备万一任务出了任何差错的话，我们就有准备。这次是去为了修一片窗户。你认为说修一片窗户，你知道在太空里面是零重力吗？它是完全就是等于是没有空气的状态，这一个东西要怎么修？那你就想得说，其实中国航天局的专家们他都想好了，你要带什么材料上去，你要怎么修，你要教这些太空人怎么做，怎么操作。就有点像你看电影《阿波罗13》，那个完全没有东西，你要伸出东西来把它修好。现在神舟那个20号所遇到的问题就是一样，那片窗户被什么？被太空垃圾给击中了，金属产生的皲裂，在这种情况之下，它有可能会扩大啊，也不一定，完全是靠天吃饭。所以这是其实你看一个小小的事情，但是是大手术。航天局他就可以派得出这些人去做，他就可以派得出这些设备去做。你要流口水的不是只有那个新鲜蔬菜好吗？对，我们看到那个新鲜蔬菜，我们很惊讶说，因为为什么？因为我们就说，我们以前当记者的时候，我们看这个事情，我们看这个就是国际啊、科技啊以及太空新知，我们从来就没有想到说，你在太空站里面可以吃到蔬菜。因为那都是压缩的，都放在牙膏盒里面，让你用挤的。你现在既然可以吃到新鲜送上去的，当然，它那个蔬菜的这个保存期限不会太久，但是你就可以跟你讲说，我们今天的神舟计划使用长征火箭的这个搭配，在未来是不是有一天真的发生了美国太空船在火星任务之中战神5号失事的时候？我们的太阳神计划也能够马上去来帮国际任务。绝地任务的这个制片，我现在讲的是真正的制片，他叫金伯格啊。他真的在后来电影上映的时候，他讲了一句话说：如果今天美国人发生了任何问题。